我好像生病了，不过无损我的魅力。哦，沉鱼落雁。我被传染啦！闭月羞花。哎呀，头痛。我就是美丽的代名词。哎，美丽好像生病了哎，去啊！又有情书了。陈美丽生病请在家休息，照顾自己也不会传染给别人的哦。生病请在家，照顾你我他。